Instead, uh-huh.一、二、三、四。 OK， 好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。你上次有教我两只脚怎么样把它弄成一样高。对。来，我想把抓，这抓下来。这抓下来。啊，这个大拇指推过去。好。像感可以调的更中间一点，好像有点歪一点偏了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你在想他在做的时候呢，我给他拉一拉，拉松。一起两个。
做十分，不管是在哪里做，等一下动作快。因为我们上次已经做到十五分，上次已经做到十五分。是。
你说鱼骨石疗法很注重这个，现在我做的这个动作吗？脊椎肿瘤啊，导致背部常常酸。所以你等一下，这次做完你帮我一起把这个东西稍微调在中间一点，因为它这有点歪到这边来了啊。等它消气的时候，消气，等它还没有消完，要给它消完。一二三，好。的脚，那个前面这个地方要再拉一下，往这边拉一下。什么时候加的？差不多八分钟，一半的时候。加的时候它开始叫吗？加了它开始叫吗？叫了，叫。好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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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最后一次了。那个刚刚那个手在那里，跟这个手不平衡，所以这样会不舒服。所以把它两只手放在空的，这样才不会不舒服。